去年12月份，红米赶上了13代酷睿的尾班车，更新了 Redmi Book 16数字系列。东西虽好，大家还是直呼来得太晚了。而仅仅时隔3个月，红米带来了新的 Pro 系列，就是我手边的这台 Redmi Book Pro 16。这次配置算是更新的比较及时了啊！除了最新的英特尔酷睿 Ultra 7处理器，还有 3.1K 加上165赫兹的屏幕。作为一台核显全能本，这回的配置算是走在行业前列了。那它的实际表现如何呢？这期视频让我们就来看看吧。照例先从配置开始聊起 ，CPU 是 Ultra 7 155H， 拥有16核22线程，核显是 Xe-LPG 128 EU， 内存容量32GB 板载，规格为 LPDDR5X 7467兆赫兹，硬盘是1TB 的 PC300 2242尺寸。屏幕是一块3072×1920分辨率、165赫兹刷新率、100% DCI-P3 色域的 IPS 面板。参考售价打在屏幕上了，大家觉得这个价格如何呢？可以打在弹幕上告诉我。外观方面 ，Redmi Book Pro 16整体延续了去年数字系列家族式的设计语言，除了壁面之外，整机均采用了金属材质。A 面中央是大大方方的 Redmi logo， 机器支持单手开合，最大开合角度大约是170度。键盘面的布局跟数字系列很接近，有全尺寸的方向键以及独立的开机按钮，16英寸的机身数字小键盘去学习了。触控板的面积呢，相比数字系列大了不少，但是按压的反馈相对比较一般。尺寸方面，机身厚 15.9 到 18.9 毫米，重量 1.89千克，在同尺寸的机器里属于常规水平。适配器382.5克，140瓦的氮化镓，可以给笔记本、手机、平板等多种设备进行快充。电源线是可以拆卸的啊，也可以作为数据线使用。接口方面，左侧除了 Type-C 电源口之外，还有一个雷电4，一个 HDMI 2.1，一个3.5毫米的耳麦口。右侧则是2个 USB-A 口。可能对比商用类型的产品，16英寸这个接口数量还是偏少了，但是对比数字系列还是舒服多了。总的来说 ，Pro 16的外观和之前的 Pro 15给人感觉不太一样，原本金属带来的锐利感一下子抚平了很多，外壳打磨得更加圆润了，整体手感变好了，提着携带时不会割手。不过呢，磨砂漆面的喷砂目数很高，导致塑料感较重，没有那种一上手就是硬朗的金属质感，反而可能会引起不必要的误解。看了外观，来看一下屏幕的表现。这是一块3072×1920分辨率的面板，同时还兼顾了165赫兹刷新率。看参数就知道啊，并不常规。面板厂商来自天马，实测在原色模式下 ，DCI-P3 容积为 97.7%， 覆盖为 95.9%。切换到 sRGB 模式下时，容积 93.3%， 覆盖 89.8%， 色域缩线有些过度了。色准方面，在 P3 模式下，以 DCI-P3 为基准，平均Δ以 0.83， 最大 2.5。表现还不错，但是切换到 sRGB 模式下，由于色域过度缩线，平均Δ以为 1.59， 最大为 4.87， 比较一般。面板素质这么好的情况下，这个表现不太应该啊。如果平常默认使用，建议放在 P3 模式下，这个时候颜色表现是最准的。屏幕的最大亮度是530尼特，全亮度 DC 调光，黑白响应时间 20.7 毫秒，灰阶 31.7 毫秒，响应时间相比电竞屏会略差，部分快速移动场景时会出现拖影。总的来说，这块屏幕在亮度、原生色准方面都不错，面板色彩达标，并且宣传支持 HDR400和莱茵低蓝光护眼认证，但响应时间以及 sRGB 的色准调教稍微欠缺一点。接下来看一下 CPU，Ultra 7 155H 是我们视频里第一次出现。核心规格方面，它的 Computer Tile 里包含了6大核8小核，低功耗岛还包含了2个超小核，共计16核心22线程。相比 Ultra 5 125H 155的大核数量从4个增加到了6个，并且核显的 EU 也是完整的128 EU， 规格上比对起来和以往的 i5、i7 差距接近。Intel 首次在 Ultra 处理器上对不同功能分区进行分离式设计，不同分区采用的工艺也不一样，最终焊接在一块22纳米的硅晶上。计算核心用的是 Intel 4制程。我们上次测试过了 Ultra 5 125H 的表现，可以参考这个视频。那这颗 Ultra 7 155H 的表现如何呢？我们也来个跑跑看。来看一下 CPU 性能表现，首先是 Cinebench 23循环 ，Ultra 7 155H 得分在17700到18100分之间，波动幅度较小。观察跑分过程中的功耗情况，首轮功耗从100瓦滑落到83瓦附近，前3轮均维持在 TAU 时间内，功耗呢也可以在80瓦以上。后续轮次会从90瓦降低到70瓦运行，分数也仅轻微下滑。感觉70瓦功耗也差不多能喂饱这核处理器了。单线程方面 ，R13 测试成绩为1792分，
这个分数比 Ultra 5、i5、R7 都要高，但是相比 i7-1370H 还是略微低了一些。看来标定频率低的问题仍然是新工艺的老大难啊。另外，我们也对比了一下能耗的表现，虽然低功耗表现依旧不佳，但是呢，从28瓦开始 ，Ultra 7的能效情况就要比 Ultra 5好不少了。在45瓦基本上就追上了7840HS，50瓦实现了反超。对比之前常见的 H45 处理器 i7-1360H， 这颗 Ultra 7 155H 在 CPU 性能上会好不少。45瓦能跑到原本90瓦才能够达成的成绩。这么看 ，Intel 4的能效才算是勉强可以接受吧。除了 R13的能效，其他软件的不同功耗段我们也进行了实测，分别锁在了65、45、28以及最低的15瓦。对应测试我们也整理了一张表格，大体上 Ultra 7跟 R7在能效上有来有回，在45瓦附近能有一定的领先，28瓦会稍微落后。一句话总结就是，低功耗表现差点火候，功耗给够了的话，表现还可以，没那么拉垮。GPU 方面 ，Ultra 7 155H 配备的是满血的128 EU ARC 核显，内存也是目前面世最高的7467兆赫兹，性能应该是充分发挥不受限制的。跑分方面 ，Redmi Book Pro 16默认是开启 SAGV 的，性能表现并没有比 Ultra 5 125H 的112 EU 提升太多。我们使用了一些方法关闭了 SAGV，Time Spy 可以跑到接近4000分，还算跟 Ultra 5拉开了一小截差距。FSE 和 Superposition 校式的差距仍然非常小。虽然这个性能表现确实可以称之为目前的最强核显，但是并没有达到预期的差距啊，可能跟机器的其他设置有一定的关联。游戏方面，我们测试了网游和配置要求不高的3A 大作，最终幻想14的帧数比 Ultra 5略高，但是古墓丽影暗影的帧数仅跟 Ultra 5 125H 和 R7 7840HS 打成平手。赛博朋克2077也并没有展示出规格更高的优势，和对比机型打成平手。当然，也有可能是因为 Ultra 5和 Ultra 7的核显规格差距对于2077来说太小了，所以最终帧数表现接近。而且新处理器的性能表现在初期驱动不成熟的时候较弱，也是合理的，只能期待后续的性能优化了。那除了 GPU 的性能提升之外，本次 Intel Ultra 另一个重大升级就是 NPU 的加入。目前 Intel 已经实现了一部分本地化部署的程序适配，像大语言模型目前支持离线部署的有百川、质朴，而热门的画图 AI Stable Diffusion 目前已经适配的 SDLCM 模型也能调用核显实现快速出图。高大上的软件之外，也有一些亲民的应用场景，例如剪映里通过 NPU 可以实现快速识别人物抠像，效率比纯粹 CPU 的计算要好一些。好的，看完了性能测试，下面进入拆解环节。这台电脑的拆解并没有难度，卸下全部底面的螺丝即可取下后盖。下方是电池，容量99瓦时，全能本里的最大容量。中高负载续航脚本测试中，实测时长为9小时38分钟，续航表现相当亮眼。硬盘为长江存储 PC300， 支持 PCIe 4.0/4，实测连续读3900兆每秒，写2900兆每秒，压力读写接近200G 出缓存，缓外也保持在1000兆每秒以上的写入速度。作为终端产品，最大速度显然不是 PC300的优势项目啊，但是缓存大也保证了一定的日常使用时的体验。机器还有一个额外的2242硬盘位，可用于加装。不过目前2242的 SSD 可选择的型号并不多啊，这是 Pro 16的劣势。内存为板载不可更换，容量32GB， 频率7467兆赫兹，默认开启 SAGV， 实测读写如图。网卡是 H211， 硬件支持 WiFi 6E， 实测读写我们做了表格，大家可以参考。最后是散热 ，Redmi Book Pro 16采用了双风扇3热管的散热组合，热管覆盖到了电源管理部分。我们通过压力测试来看一下它的散热表现。室温25摄氏度 Stress FPU Ultra 7 155H 稳定在70瓦，温度103度，大核 3.8G 赫兹，小核 2.8G 赫兹 ，LPE 核 2.1G 赫兹。值得一提的是 ，Ultra 系列 Intel 提高了 TJ Max 到115度，相当于把 CPU 温度上限放得更宽了。103度没有装到温度墙，记录到的最高温度甚至来到了108度。更先进的制程带来的积热问题会越来越严重，因此高温对于后续的新处理器来说可能会是家常便饭。噪音方面，环境33.5分贝下，满载烤机人为噪音是52.1分贝，双风扇全能本的常规表现。表面温度方面，最高温出现在了键盘中间区域，对应的也是核心位置，仅为41.9度。考虑到此时核心已经103度了，可见表面温度并不高啊，隔热表现不错。总的来说，这台电脑的散热表现中规中矩，即便是顶着高温，烤机依旧能够稳定在70瓦功耗。Ultra 7基本上也能接近满血运行，这一点算是撑住了性能释放的底线。
看完视频的全部内容，相信各位对于这台电脑有一定了解了。按照惯例，这里总结了3条优缺点供各位参考。评测看完了，虽然此刻的我目前不知道机器的定价，但是仅从产品本身来看 ，Realme Book Pro 16的硬素质算是比较过关了。配置方面，70瓦的散热足以让 Ultra 7完全发挥了，搭配 3.1K 加上165赫兹的广色域屏幕，也能够应付大部分日常任务了。再加上超大容量的电池，续航基本上不需要太过担心。相对的，软件调教方面，红米可能还需要加把劲，能让 Ultra 7核显性能充分发挥就更好了。在我看来 ，Realme Book Pro 16算是赶上了新处理器的福利期。以前每次都是硬件末代才发布新品，消费者必须面临 N-1的抉择，老是卡在促销边缘上。而这次终于赶上了主流产品的步伐，可喜可贺呀。那么你觉得这台 Realme Book Pro 16如何呢？可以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答案。OK， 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。喜欢的话，不妨来个长按点赞，给我们来个1键3连支持一下。交了买本心得，帮助电脑小白，这是比划评测室，我是猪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。